我们老板啊，我老师不是主任呢。我后来突然想到一件事，嗯，你们那个防腐软体再出来换，应该也是因为钱的问题吧？对啊，涨价了。但是为什么会选择用趋势啊？新的厂商是以前旧公司的业务啊，他把他的折扣带走了，然后他那边有比较好的价码，啊，中医就跟他谈的。可是趋势就不太，没办法，你找不到更便宜的了。对啊，我知道啦，我知道一定是因为钱，但是嗯，但是像我在用的就不会去特别用趋势啊。我也不会啊，真的因为钱，那当然没办法了。因为钱呢、钱那个就，原则上现在地方可以做到这样都算 OK 了。嗯，不会在那边上下震荡，偶尔会稍微一下，也不会很明显。对。但是如果我在做动作像这样原地绕圈的时候，其实它还是会有一点。但基本上 OK 的啦。尾桨不会在做动作的时候抖，都是可以。而且这种画笔的动作算很漂亮。嗯，但是其实这一台我现在还是心放不下来呢。你说别台的，我就比较不会有志气用，但是这一台就是还是会惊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你知道它什么时候会。当然都摔那么多次了。